那地方都有妈祖庙啊，那为什么要让延庆彪家族他们用这个吃干抹净的方式，用神棍的角色来欺骗我们的社会呢？资深媒体人周玉蔻28号在广播节目专门开了一集批评大甲镇澜宫妈祖遭到严家绑架，表示大甲妈成为政治人物的舞台，并且质疑镇澜宫香油钱不清不楚。被点名的大甲镇澜宫董事长延庆彪不忍了，召开记者会澄清，说我是神棍。啊，我袂晓跳档啊！啊，你一个德国跳拍起几大船的人，那个志同啊，是这个神父亲爱做金足严格吼，所以他讲话以后，我想对我也好吼、哦，对我们台湾的很多的寺庙都很不尊重。严董森七七也反呛周玉蔻，不止污蔑他，也不尊重台湾其他寺庙。安怎来甲谩骂拢袂要紧，海内外。哦，每一年的绕境活动上百万人，哦，而且感动猛男。就在台中中二选区补选前，严家被当成目标抨击，严董也捍卫家人。哎、啊，就调岗的啊，哦，我给你泡好的屁黑五类，这个对我来讲啊，哦，绝对是有伤害的，但是伤害到我的家人，这个是最不好的。啊，我想这个啊，选举的事情呢，啊，我们。会好好的思考。针对镇澜宫出面反击，记者也打给周玉蔻，但表示不受访。但在脸书秒po文，他只有三句话：对严庆彪没兴趣，严庆彪不需要回应周玉蔻。他的问题是如何回应自己的良心，如何回应大甲妈，如何回应支持台湾亲民民主的台湾人民。TVBS 黄国军、罗先财经小组台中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